北部的疫情天天发烧，导致中南部学校的毕旅行程都被打乱。高雄男子国小原定18号出发毕旅，被家长po文控诉，17号晚上是临时取消，让孩子狂哭，真的不知道应该怎么安慰。校方解释，因为要去的新竹跟苗栗都有确诊者的足迹，但并不是不办，而是延期举办。而另外一间彰化的普兴国中也宣布要延长到6月6号，其他彰化县照办的学校则是宣布毕旅之后呢，这全校的学生要施打第二剂疫苗。高雄男子国小上体育课口罩戴紧紧防疫钉钉，但前一天也因为疫情临时取消18号毕业旅行，却让家长气炸po文。家长po文说，男子国小6年级明天毕旅，今天晚上7点取消，孩子大哭要怎么安慰？怒控学校应变让人失望。底下网友留言附和，真的很错愕，但北部疫情严重，好好讲应该会听。前一天晚上才宣布是有点夸张，只能择期再去了，太夸张了，令人措手不及。是有点伤心，倒是真的，毕竟东西都用好，我是赞成啊，因为还是会担心啊，其实会觉得说很错愕了。其他6年级生家长也很错愕，但一想到毕旅行程规划去的苗栗、新竹都有本土案例，先不去比较安全。等到下学期开学之后，是疫情的状况，在规划3天2夜或者是2天1夜，我们不是取消，我们是延后办。学校解释，临时取消是因为17号才收到教育局函文通知，强烈建议勿前往已发生本土疫情县市，但不是不办，而是延期。而在中部彰化县的普兴国中也宣布19号出发的毕旅要改到6月6号，但也有其他学校照常办。结束后，全校学生都要接种第二剂再回家休息。疫情当前，学生对毕旅的期待和防疫间该如何拿捏，都让校方伤透脑筋。